欢迎进来，家人们。对呀，好久没上线了，结果大家在干嘛呢？有时间上线啊？没点关注的先点关注啊！今天穿的是小米，今天穿的是马靴，皮特里的马靴。5月份差不多吧，这个也不分月份，主要是根据主播的时间来去上线啊，有空了就上线。因为前段时间一直在出差，然后工作也比较忙。欢迎家人们。大家好久不见了，是不是很想念主播？长了脚步声在我上次上线的时候有哪些家人在的？可以举个手。上次上线的时候，我记得上次上线是在那个，一个叫什么？叫红酒雪茄屋里边。上次上线的时候谁在啊？有人在，大怪在线的啊。对，还记得上次主播上线的时候穿的是什么衣着吗？还记得吗？我已经不记得了，但我记得就上次是因为跟朋友一起聚餐，然后吃过饭以后，我们就打掼蛋。打完掼蛋那天我是回去啊。然后当时接到很多那个朋友、家人给主播发信息。那天好像已经挺晚了，那天1点钟吧，我应该是一点还是什么时候上线的？应该12点半到1点左右。哇，这个大怪这个记忆力可真好，穿的是白衣服是吗？是不是穿的白西装？那穿的什么鞋子呀？还记得吗？上次。餐厅里的酒柜，对，就上次那个地址，我记得就是在那个餐厅的一个酒，那个红酒雪茄吧。但是穿什么衣服不记得了。你真的可以呀、啊 你这记性还挺好的。欢迎家人们，没有点关注的先点关注啊！点关注以后加主播的粉丝牌。对，深夜确实是突发的啊！谢谢小礼物，这是什么新的头饰吗？这头饰我没有看清楚是吗？一个花环吗？因为很多人那天不是周末吧？那天可能不是周末，很多家人他睡觉比较早。可能11点钟、12点钟上就睡觉了。我那天应该是夜里边1点钟突然上线，因为前段时间前几次都是突然上线。你好，秋实。希望主播今天的这样的一个穿着打扮，大家也能喜欢啊！没点关注的先点关注，点完关注以后加主播的粉丝牌儿。去宜家呀？宜家不是人太多了吗？今天周几啊？今天周三还好，挺长时间没去宜家了。
过段时间再说吧。因为每次去宜家的时候，发现人都特别特别多。对，今天穿的不完全是那个马裤，因为主播的那种马裤啊，都是那种拼接的，就有很多种颜色。今天我还是想用一个黑白搭的色彩。基本上主播那种专业马裤是拼色的啊，什么颜色都有，咖色、黄色、白色、黑色、蓝色都有。今天穿的是一个纯色的。主播是38的脚，主播38脚，但这双是多少码？39啊，还是多少？不知道，你能有字儿吗？应该没字儿吧？看不到吧？看不到。但是主播38的，然后基本上是高跟鞋都穿38的，然后有时候那个靴子是会穿39的，因为主播那个足弓比较高，有的马靴就不太好穿，像这个就是特别硬的啊。我觉得你们应该从这个镜头上能看出这个质感来啊，就是它是特别硬的。我刚才还在看这个砖呢，这砖呢看不出来脏，但是它的这种贴砖的这种型儿不是我喜欢的，但这个砖颜色我见过，就是那种大理石的砖，但这种它做成这种工艺啊，就是不是很好看，还费时费工。现在这种装修设计啊，就是讲究那种特别特别简约的，所以说直接就是应该是大砖直接铺就好了。没点关注的先点关注啊，点了关注以后加主播的粉丝牌，欢迎进家人们。主播现在人在北京。主播现在在北京，把那个高跟鞋我看一下干了没有啊？我刚才，刚才擦了一下，干了吧？放这儿吧。没点关注的先点关注啊！点完关注以后加主播的粉丝牌，欢迎进来家人们，欢迎进来家人们。今天穿的是皮特里的啊。看到吗？这边有个 logo，来走近一点给你看。没有点关注的先点关注啊！点关注以后加主播的粉丝牌。踢人疼不疼？要不你来试一试啊？这靴子比较硬，其实走路不太舒服，但是穿着会很好看。其实相比之下，我更爱穿那种马术靴，马术靴呢会比较软一点。但是就没有那个型儿了啊，这完全就是两个感觉，那个穿的稍微柔和一点，这个穿的就会硬一点。欢迎家人们，没有点关注的先点关注啊，点完关注以后加主播的粉丝牌。啊，有问题的可以给主播发信息，主播下播以后回复大家啊。
对，应该很热。其实今天下午的时候，本来是想在户外给大家直播的，但是北京今天好像挺热的，看一下多少度啊？你们都在哪些城市啊？今天应该有30度左右，没有28度左右吧？对，那今天25、6度，但是中午的时候，哎，对不对？北京，对，今天30度，我就记着30度。昨天是28度，那今天北京是30度到16度，西南风3到4级。明天也是30度，哎，周五有点小雨。因为主播现在是准备在室内吧，在这里播半个小时左右，然后上户外。因为穿成这样，说实在是在外面太热了啊，今天都是在外面穿裙子的。南方哪里24度？你在南方哪里啊？啊，有问题的可以发信息给主播啊，主播下播以后回复大家的信息啊。欢迎进来，家人们。北方比南方热吗？上海多少度？上海24度啊，上海24度还行，应该还没有那么热哦。但是北京今天特别热。因为我就没有办法，就是在室外直播啊，不然热得一头汗。然后现在是等一会儿的时候啊，稍微晚一点的时候，主播会到户外给大家直播，因为那时候太阳已经落山了嘛，就不会有那么热了啊。没有点关注的，先点关注。现在南方应该进入了叫什么？叫梅雨季节吗？南方什么时候进入梅雨天气啊？应该差不多这个，5、6月份吧，就是每次夏天的时候。6月中旬啊，我听南方的家人们说这个。南方的梅雨季节就是让人不太舒服，我不知道是什么样的不太舒服，是比如说是空气啊，就是气压比较低，然后让人喘不过气儿啊，还是哪种不舒服？没有点关注的先点关注啊，欢迎进来家人们。对，温度太大是吧？你说的是温差大，对，气压低，主要是这个不舒服，然后总是下雨，所以我建议大家，就是其实每年就是雨水特别多的这个时间段，不要出去旅行啊，不要出门旅游，就是一定要是把这个梅雨季节过了以后再出去旅游，因为很多时候像桂林啊，这个什么。贵州这一带啊，有些地方它很美，但是经常会发生这种泥石流的问题，都会在这个6月份左右发生。有点关注的先点关注啊，点完关注以后加主播的粉丝牌，欢迎进来家人们。对呀、啊，每年都有梅雨啊，所以说每年都会有些地方发生这样的问题，所以我是觉得，就是每年就这个季节不要出去旅游就行。欢迎新进来的朋友啊，欢迎进来的家人们啊，第一次进主播直播间的，可以到那个首页去看一下主播的作品。今天没戴手套，主播现在还开着凉风呢，知道吗？现在开着凉风，啊，30度的天气，你忍心让主播戴手套吗？没点关注的先点关注啊，点关注以后加主播的粉丝团。每年北京也是一样的，每年北京在7月份的时候都会下特别特别大的雨。就北京的每天这个大雨啊，下的就是会淹很多地方。今天穿的不是国王的马靴，今天穿的是底特律的。
主播在北京，主播在北京啊。没有时间上线啊，也是因为工作上比较忙。谢谢你的花环啊，现在看清楚了。欢迎点家人们，没有点关注的先点关注啊，点完关注以后加主播的粉丝牌，下播以后回复大家信息啊。主播每一次上线然后下播以后都会收到大家的很多信息。有时候回复如果晚的话大家见谅，因为有时候下播以后又来别的事情了啊，有时候要开车啊打电话或者突然来和我说事儿啊，所以说有时候会在夜里面啊忙完以后有空的时候挨个回大家信息，不要那么急，所以大家不要着急啊，耐心等待，每一个人的信息主播都会回复的。欢迎进来家人们，没有点关注的先点关注啊，点关注以后加主播的粉丝牌。第一次进主播直播间的啊，可以到那个首页去看一下主播的一些作品啊，一些视频，那个里边都是主播本人平时自己跟大家分享的一些啊服装搭配啊，还有一些鞋靴搭配，希望大家能够喜欢，也欢迎大家在这个啊视频啊下方评论点赞留言啊。加主播的粉丝牌啊，先加主播的粉丝牌啊，嗯，欢迎见家人们，没点关注的啊，先点关注，点完关注以后加粉丝牌，因为那个首页的很多作品啊，这个是跟刚进来的家人们新朋友说的，主播很多的作品啊都是不同风格的穿搭啊，大家可以在那个作品下方啊点赞留言。大家可以都去发表言论啊，然后可以留言给主播，比如说哎啊，主播我喜欢哪种类型的这种搭配啊，希望下一次这个看你直播的时候能够是这样的搭配啊。因为有些这个朋友们比较喜欢看比如说运动的穿搭呀，或者是这种马靴的或者高跟鞋的啊都有，因为每个人的风格不一样嘛。那当然还有很多粉丝会说了，说主播你每次上线直播的时候你随便穿怎么穿都好看啊，那也有这样的粉丝啊。泳装搭配有什么好看的呢？泳装搭配其实最不好看。欢迎进来家人们，没有点关注的先点关注啊，点关注以后加主播的粉丝牌。嗯，这个靴子穿的肯定是热呀啊，这个已经里边很热了，温度很高了。我觉得如果室外温度是30度的话，这个靴子里边温度怎么也得有50度了吧。因为大家比较喜欢看主播穿马靴，而且确实前段时间穿马靴其实正好的，在这段时间穿马靴就是确实温度有点高了，所以我也在等啊，就是现在等太阳落山以后，一会儿咱们6点多的时候啊，然后咱们到户外，好吧，到户外直播一会儿，因为中午和下午那会儿室外确实太热了，都直接应该有30多度了。北京就是这样，太阳落山以后会很舒服，而且现在这个天黑的比较晚。我记得前几次室外给大家播的时候，到5点钟嘛，天就黑了，那时候还是接近冬天的时候。
没点关注的先点关注啊，点关注以后加主播的粉丝牌，欢迎进来，家人们。短款手套，啊，问主播借用啊，啊，借用当然可以了，啊，你可以下播以后那个给主播发信息。主播手套也有很多呀，长款、短款都有。当然就是说，天气太热了啊，现在手套戴不了。有时候夏天，纯属为了好看，会戴那种蕾丝的啊。当然，戴蕾丝的跟马靴又不配了，就是戴蕾丝的基本上就是搭配高跟啊，或者是那种晚礼服啊。基本上是那种，比如说一些无袖的晚礼服，配一个那种蕾丝的长款手套，或者是旗袍啊，那样的话会很好看。因为搭配马靴的这个手套基本上都是皮手套，那多热乎呀！现在脚都出汗，还要想让主播手也出汗。没点关注的先点关注啊！点完关注以后加主播的粉丝牌啊，给主播加一个粉丝牌，在这里啊，主播的头上加一个粉丝牌，欢迎进来，家人们。倒计时12分钟啊！咱们6点那个转户外啊，6点下播，然后6点半转户外。主播今天的上线和直播时间也就是6点半，户外，然后根据天色来看，但是预计呢大概是在户外再播半小时，因为差不多7点多以后，然后这个天就会暗下来。按下的话就看不清楚了嘛。欢迎进来，家人们，没有点关注的先点关注啊！点关注以后加主播的粉丝牌啊！你们这几个说话的家人们还没有给主播加粉丝牌啊，请你们加上粉丝牌。今天感觉好热，你是在北京吗？嗯，这位家人，你是在北京是吗？没有，主播今天在户外还是穿这一身啊，不变。今天现在这个时间点儿啊，之所以在这个室内，是因为主播今天就是给大家展示马靴的。但是呢，白天下午那会儿太热了啊，如果要这么穿的话，肯定要重。啊，这位朋友在北京啊。欢迎家人们，
没点关注的先点关注啊，哦！欢迎进来，家人们。上面特别容易落一层薄薄薄薄的灰。要打点这个鞋油了。像这种纯牛皮的靴子啊，其实护理上其实还挺重要的，因为像在北京吧，像在北方这种天气，你们可能不太了解，就是因为我有不少的皮衣啊，我有很多皮衣，就是放在衣柜里，然后平时呢没有注意去那个打理和保养，然后那些皮衣有的都是裂的，其实皮衣经常要会跟这个马靴是一样的，皮这东西就是要经常去上油去保养。欢迎进来，家人们，没有点关注的先点关注，点完关注以后加主播的粉丝牌，倒计时7分钟啊，今天主播6点下播啊，现在是倒计时6分钟啊，6点下播，然后6点半户外上线啊。对，户外还是穿这双啊。没点关注的先点关注，点完关注以后加主播的粉丝牌。主播有几副手套啊？能有几副吗？就是多的没数过啊，只能这么回答你，没有数过。欢迎进来，家人们，没有点关注的先点关注啊！点关注以后加主播的粉丝牌啊！下播以后回复大家的信息啊，不要着急，大家。倒计时5分钟啊，六点下播，六点下播啊，然后到户外6点半上线啊。对，因为大家作为这个主播的铁粉啊，给主播发信息，主播肯定是每一个人都会回复的。大家也知道主播的这个脾气性格啊，给主播说话呢就好好说啊，如果让主播觉得你说话不好说，直接删除拉黑。欢迎进来，家人们，没有点关注的先点关注啊！点完关注以后加主播的粉丝牌。你觉得主播很温柔吗？倒计时4分钟啊！今天在室内是6点下播，然后6点半啊转户外啊，6点半转户外。这时候外面就不会这么热了。主要是怕热。没有点关注先点关注啊，点关注后加主播的粉丝牌啊。记得说话，家人们啊，关注完主播以后在上方加一个粉丝牌。
没点关注的先点关注啊。你们可能在直播间里边啊，觉得主播比较温柔，但是见过主播的都从来不会去说这样的话。倒计时3分钟啊，6:30咱们转户外啊，还有时间的啊，还有时间的啊，可以6:30再来上线，好吧？如果有工作的话，大家先忙工作啊，千万不要耽误大家这个工作或者休息的时间。今天是周三啊，今天周三。欢迎进来，家人们，先点关注啊，点上关注以后加入我的粉丝牌。鞋子脏，主播看得见，这在外面穿的能不脏吗？这走一天都有很多灰尘了。你们看的这个号啊，户外还是用你们看的这个号上线啊。没点关注的先点关注啊，刚进来的家人们啊，可以点关注，然后加主播的粉丝牌。主播一会儿就上线啊，可能用不上6:30吧。因为我要去看一下外面啊，外面的这个地方，嗯，欢迎见家人们。今天穿的这双是皮特里的，这个马靴。没点关注的先点关注啊，把关注先点，点完关注以后加主播的粉丝牌，然后在首页申请进群啊。好久没有看主播上线了，那你有多久啊？咱们那个6:30上线啊，主播先下播。10 9 8 7 6 5 4 3
二，一。